哟，一起打开这本来自英国 Osborne 的魔杖书系列 Wizard Magic。跟孩子一起拿起书中的魔杖，跟着书里面的魔法师一起大声喊出喵喵 trumpet， 让猫咪的声音立刻变成大象的吼叫声。喵喵 trumpet。接着我们再一起念 Speed Spatter Rumble Rumble， 一场轰隆隆的暴风雨马上现身。Speed Spatter Rumble Rumble。不只是这两个魔法，书里面还可以让乐器独自演奏，把花朵变成鹦鹉，甚至呢在最后还可以来一场绚丽的烟火秀哦。这个系列除了我手上的 Wizard Magic 之外，它还有 Mermaid Magic、Unicorn Magic、Fairy Magic 跟 Christmas Magic。如果你们正在找这种互动性提高的音效书的话，那这个系列你们绝对不要错过哦。Peace。